有人没？有人没？电视是你家不？来，怎么回事啊？不用回去，不，没事啊。不啊，我这个才给那买的，完事那打电话那人说的，他说回家给那一对啊就能打，完我给那修电视那人找来了，他说这个能打这不能拨台拨不了。你这俩遥控是一样的吗？我说我拿遥控去吧，他说不用拿。这盒不用能行吗？哪个盒？那盒不用不行。啊？不用不行。上面这个啊？对，怎的了？他说搁一盒，他说。搁不了，那都是俩盒的。你这遥控它也不一样，你看到那你也没说清楚，这买错了，这不是这盒的。人我说让我拿遥控，我说不用。不用，你说清楚是啥盒啊？你这蓝盖盒，像你村里大部分都是黑盒。啊。黑盒是用这个遥控，你这蓝盒呢是用这种遥控，它俩不一样的。你那意思说的，我拿这搁家回家就能打呗，是不？不打不了，我那遥控都打不了电视。你这遥控怎的了？能打，这个键子不好使，摁哪个费劲。啊，就是费劲呗，就想换一个呗。换一个，我说那个。开关和电视好使吧？都好使啊，这。啊，开关电视就是别的按键不灵呗。嗯。那换一个吧，那我再给你找这个遥控去。这有啊。那这指定得有啊。这还装里不？那是啊，对，这是我这一套。这装里啊，是吧？对。这我说那人打电话那人，我说的我拿遥控又拿遥控，不用。你要是说清楚什么盒，你要是黑盒、蓝盒，他就告诉你，那他就告诉你是哪个。我也不懂啊，你说这咋这大事不懂？那还，我记得他那阵他跟我说了，他说那问你啥遥控了，跟以前一样不一样？你告诉人一样，你说这哪差老了这俩遥控啊？不一样。对，你等会儿吧。我时候我又拿遥控。你看这一样的吧？啊。你不一样，它能用吗？这边有电池没？没有电池，你这不电池不是投出来了吗？哎呀，看。这有电池，应该是这个吗？你那个。你还揣我干啥？5毛钱那玩意儿，这是那个啊？新的。你这开关不了电视啊？这都得是后对的。那你得对一下子。你听我说啊，我们带的遥控就是卖的遥控，所有的遥控，都开关不了电视，只能调台。你看我这调台好使。哎，开关电视都是后匹配的。不是说你买个遥控拿回来就能开关电视，这不可能的。因为说我们这些遥控，你看没，这都是一样的，不可能是说挨家电视都能开关。一家一个品牌一个样啊，它不可能都能开关，所以说这都是后对的啊。你对一下子。对，我可以帮你对一下子。你这就盯着，你要说明白了，我少跑一趟了。然后我说我还问他，我说我又拿遥控去，他告诉我不用。遥控这玩意儿，到时候你这个我这个没有带儿，你最好你找个带儿给套上。要是这玩意儿吧，消耗品时间长进灰了啥的，它就不灵。哎。好使。这特有声能出。对，这盒只要是我们288的都有。啊。但是你像装那个调换局那150那个，它可能没有，但它也是2个盒的，看电视也2个，还那边还一个大盒，这边一个看电视。我以前是150的，完我说完我就换那个280的。这么大声呢，这都是。不是，最开始都是大声。这耳朵。一会儿就没声了。完一会儿就出来了。这新闻可多了，这家这都。电视慢就是。你这电视声音开大了，我这机顶盒声音开小了。你电视遥控呢？电视遥控啊，这是。哪个？这个。给电视音量小点儿，你这电视音量整太大了。所以说它那个。你说我这俩哪个是有线电线呢，还是哪个是变化的？我就整。等一会儿我把这个给你整完事了。我这边声音大一点，电视声音小一点，你就是那啥，就不至于说，开机那么大。这个声够大不？行是吧？行，那我就给你放这个真大了。完，到时候你调声音的时候就搁这个调了。啊，调。谁明白那玩意儿？你说的？啊，调跟那个调。180粒啊。不，以后都搁我这个，你那个还是没啥用，所以的话。那不用那个了。对。还跟你这个。这拿错了，这是新的。哎，看能开不？
开了，这不就亮了吗？有开了。这2条线哪个是这有线的？这是我的，这是我的。哪是你的？这是我的。这你的？对。那是电话的呗。对，这个你看它这中间有棱那个，这是他的。电话就没用了。完事我这个是外边带层皮。我没敢拿。你彻底就是以后就不打算用了吗？电话那叫假式了，不要电话了。我还没敢拿去，不知道哪是电视的，我怕整坏了，我整整个。往这唠一下，对，往这唠一点。看看这个是我的，这一线现在截着这一线是我的。这个你这俩全绑到一块儿去了，你这俩全绑到一块儿去了。到时候完事你拿的时候，完事那个注意点，别给我那线碰着就行啊。现在我就改慢点拽啊，我这个线搁这儿呢。老迈支试管有问题的，这是那个带盒那个是他的，你把这家也得拆开。对对对。比如说，在空气污染比较重的一些城市，你要说是以后彻底就是不打算用了，你拆它行。你要说以后兴许还用，或者是装电话或者装宽带啥的，那你就先不拆它。我们今天这款产品的效果和帮助，没有剪子啥的吗？给你夹一夹吧。有一个重要的成分叫做乙酰半胱氨酸。你要知道，乙酰半胱氨酸早在60年前就获得了这个专利成分，并且世界卫生组织和 FDA 共同认证，它对我们的肺部的改善是。就没在遥控报纸这拿遥控去就可以。你找个袋套上，能用几年？对，你要不套袋的话，一座灰，那这玩意儿可就那啥，这个就没准喽。这是他的。这个。对。好。这不关，我没敢测，不知道哪个怕把电视那整折了那个呀。这个滴溜嘟的还害事。这啥玩意儿？这也是绑的吗？他怎么绑的你？对。这什么假的？这个对。我这个还接着，你是挂这儿也好，还是怎么整就好，那个就别动了。这是电话那个。抽出去就完事儿了。对，那就随你便了。来，我这新遥控完事儿，你试一下子，看都行不行？不抬着是吧？随便你平常的你净用哪个键都试一下，看好使不好使。对。1。不那个啥呀？哎，我给你试吧，你这太费劲。1、2、3，你看那数都出来了吗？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我按我按9，它就除9了，证明它这个键好使呗。上调台10、11，下调台10、9，声音这都好使，再加这一个开关的，别的你也用不着。这必打都行吗？对呀，刚才我不给你试了吗？还是以前那样。跟以前一样。对。那也不用了。完事这个遥控你平常还用吗？这个遥控啊。不用给它收起来。电池一直就用一个嘛。电池摘出来，别往里放，省着到时候时间长了它不好使。对，别放。完事那个遥控你是愿意撇呀，还是愿意留着？那我就不管了。这遥控一定要留着啊，别扔了。以后只要是电视哪看按错了，还得用它调。我这个调不了电视的东西。电视比如说只要是电视哪看按错了，那就是你必须得搁这个才能调回来的啊。那行了，没用。那也没用了是吧？对，这个它俩不是一样的了吗？你说他让我拿去是何语？我说我又拿遥控，不用。没别的问题了吧？那行，那我就走了啊。谢谢呗。好了。不用了，搁这待着吧。不用了，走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这用户给我打电话的时候呢，说是在我这新买的遥控，要回家试呢就不好使。正常来说，我这儿的卖的遥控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这个不好使，我也说不清是什么问题，只能去上门给他看一下了。这上门一看呢，遥控器买错了。我这边呢有2种品牌的机顶盒，所以说它的遥控器也是不一样的。这用户买遥控器的时候呢，这营业员没仔细问，这用户呢也没仔细看，这2个没仔细，害得我就多跑了一趟。不过话说回来了，在我这儿买的遥控器确实是比外边的贵一些，但这个时候呢，这好处就体现出来了。出现问题是我们上门给你服务，这全给你调试好之后我才走的。像前阵子呢，还有一个用户给我打电话，也是同样的问题。
新买的遥控调不了台。我当时问他呢，你是在哪儿买的遥控啊？他告诉我是在市场买的。那没办法，我说你看看是不是遥控器买错了，是不是这个遥控器有问题啊？这个你找卖家问一问吧。看出来没？这就是区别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